草铺横野6、7里，笛弄晚风3、4声。归来饱饭黄昏后。王默，我跟你说件神奇的事情。昨天我去了叶罗丽仙境。什么？你也？你们2个感情很好啊，上课还说话。王默，你来读课文吧。好的。武壮士这时候想的是，一定要把敌人死死地牵制在狼牙山上。我们要牢牢地打击敌人。狼狼的啊？什么啊？我看错了，是狠狠地打击敌人。好了，你坐下吧。遮盖这里！嘲笑我的人都祈求我！还是这里好，免得被别人听见咱们的秘密。那你是真的？糊涂头！嘿，你们上课狼狼的聊什么呢？你又取笑我！王默已经很不好意思了，你就别笑他了。不过在课上聊天可真不像思思啊。跟王默学的呗。我实在忍不住，昨天我去了叶罗丽仙境。叶罗丽仙境？真的吗？仙境哎，竟然去了仙境！嘘，你干嘛呀？小声点儿，别让别人听见。那里什么样啊？那里有美丽的森林，还有隐形楼梯。难道你也去了？那你看见宫殿了吗？没有，我选择了去森林。难怪咱们没碰到。我选了宫殿，我飞过了宝石隧道，美丽的宫殿富丽堂皇，入口竟然是镜子。